近日，警方通报了吴亦凡跟都美竹两人的事件的结果，给关注此事件的大众一个交代。通报中说，吴亦凡方的确以挑选 MV 女主面试为由，邀请都美竹一起玩桌游，并且喝酒，甚至发生关系。此后，吴亦凡也曾给予都美竹3.2万用于网购，且两人一直保持联系。但近期发生的一些事情，却并不是真正如同网友在社交平台上所见一般。事实是一个骗子虚构了3个身份，对吴亦凡和都美竹都进行了诈骗。可以说，男女双方都是这一次诈骗案中的受害人。据悉，前不久，都美竹接连在社交平台上爆料吴亦凡的种种事，包括吴亦凡给他转账，通过手段选女孩，10年赚20-30亿等，并且把爆料内容置顶在主页，点赞人数高达700多万。虽然吴亦凡都美竹事件已经有了一个清晰的结果，但事实上，网友们对这件事的态度非常一致。比起被骗子骗钱以外，大众更在意的其实还是吴亦凡跟都美竹两人的真实关系，以及爆料中的内容是否属实。关于这一点，警方仍在调查中，估计要再过一阵子才能知道事情的真相。